我们发现了一个洞，我要把它给挖出来。这什么那么大？这太大了。来喽，这回家喽。来挖了几下就把它给挖出来了。抓到了！这个好猛哦，够了。这么大的一个都被我们给挖出来了。抓到了，抓到它了，有货，马上又可以上货了。我们再挖几下，就可以把它给挖出来啊！这个好大哦！哎呀，咬了我还想要跑哦！咬了我还想要跑啊，兄弟！太坏了！又挖到了一个。又捉到了一个，这种大虾，他们老是喜欢往到海里跑啊，一把他们给挖出来啊，他们就跑到海里去了。要是我们跑慢的话，肯定是捉不到了。但我们又捉到了一个。我不小心把它给挖到了，兄弟，对不起了，不小心挖到你了，你不要生气啊。哥哥不小心把你给挖到了，有没有弄整你啊？兄弟，这个我们把它给挖到了，不要它了，把它放回去算了。看，上货了，哎呦！上货了！今天我们的收获还不错，都捉了好多的螃蟹。看我们的，差一点就让他们全都给跑掉了。差一点我们就没搞了，太倒霉了，好不容易捉到这么大的一个，差一点就让他们全都给跑了，
本来是想要给大家看一下我们今天的收获了，一拿起来不小心，看我们今天都出了这么多，还可以哦。今天晚上我们又要下餐了啊！看我们都出了这么大的一个，今天的收获还不错哦。要是每个都能出到这么大的，那我们就发财了。有些大一点，有些又小一点，不可能每个都是一样大的。好了，今天我们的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下午我们要回家了，天也快要黑了，我们要回家了，等一下我这车放在土车来吃。